流感又开始杀疯了如果孩子平时呢动不动就容易生病，出门一定要把口罩牢牢的焊在脸上。疾控中心显示呢，年初后这个流感病毒急速上升，感染后呢可能会出现高热乏力头痛全身酸痛、咳嗽、咳痰、鼻塞、呼吸困难等等症状。特别是这个开学季教室里面的人流密集，就更容易交叉感染病毒了。如果孩子不慎感染呢，这几种药物你可能会用得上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止咳祛痰。如果出现咳嗽、咳痰、久咳不止呢，可以使用猴枣除痰散，成分温和，具有除痰止咳的功效，还能祛风定惊、止泻止吐、健脾益胃。3个月以上的婴儿呢，就可以使用了。第二个呢，就是缓解鼻塞了。如果鼻塞严重，可以用热毛巾敷敷鼻翼两侧，或者呢，短期使用盐酸镁麻黄碱类的药物，鼻喷雾剂也可以的，能够迅速得到缓解，但不能使用时间过长，以免停药反跳。第3个呢，就是缓解发热低热呢，建议采用温水擦身等物理降温的方式来缓解。如果发热较高或者持续不退，可以使用对乙酰氨基酚布洛芬等等解热药物。如果症状严重或者持续时间较长，建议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抗病毒药物，比如说奥司他韦马巴洛沙韦可以有效的抑制流感病毒的复制，从而减轻症状，并且缩短病程。这个期间呢，要多注意休息，也要补充水分，有利于康复。